喜你啊，今天又被我恭喜到了。我猜你此时正右脚搭在左脚上刷着视频，那还不赶紧拿上你电量49%的手机，找个温暖的被窝，舒舒服服的看完这个助眠视频，就美美的进入梦乡吧。今天我们的主角是来自西伯利亚的钮咕噜阿狗，他准备在这白茫茫的雪海里前往一个木屋作为庇护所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跟随他的脚步，见证他的智慧和勇气吧。